来吧，来吧，老妈妈，来吧。嗯。属老鼠的。1948年属老鼠的。是他本人是吧？他的颈椎有痛了，痛多久？48年属老鼠是吧？对，他的颈椎痛了大概一年多了。嗯，他的颈椎已经动过手术了。啊，去按摩，哎，在那个物理治疗。啊，物理治疗，我告诉你，你这个里边整个骨头歪的。哦，明白吗？老妈妈，我告诉你，不但这个地方歪，你这个腰啊，腰椎啊，那个第三节也是歪的，所以你经常坐的时间长了就酸痛。有什么？有什么办？有什么？老妈妈，这个是很小的事情。你现在主要问题是我看见有一个小孩在你颈椎上面。掉过的孩子啊。过的孩子。啊。听得懂不啦？我的孩子，掉过的孩子啊！哦，没有嘞。哎，没有嘞。哎，没关系的，我不讲你。啊，你不当心掉到过一个啊？啊，听得懂吗？现在在你脖子上，你做梦应该做得到他的。啊。明白了吗？我身体怎么？师父，他功课也怎么样念？小房子要念多少张，要放生多少？老妈妈，我可以叫这个孩子晚上到你梦里来看你，你要不要啊？哪里？吓死了！听得懂吗？你好好帮他念，很简单，49张小房子就可以了。好吗？年纪轻的时候脾气不好，现在脾气也不好，要改。明白了吗？听台长的话。脾气不能坏，你要注意，你的妇科很不好。妇科啊，就是女人的妇科不好，听得懂吗？你里边有肌瘤，我刚刚看到都有肌瘤。明白了吗？自己要改啊，要吃，尽量吃素，不要吃活的，生的就吃，活的不要吃，听得懂吗？每天念往生咒49遍。大悲咒21遍，心经17遍，老妈妈好吗？好。老妈妈，你要记住啊，你的头发掉得很快啊。他的头发掉得很多。听得懂吗？懂。好吗？你听台长的话，啊，你这个脖子很快就会好起来了。那我可以叫他马上好一点。你现在眼睛闭起来不要动，我叫你马上好一点。啊，眼睛闭起来啊。好。老妈妈动动看，舒服不舒服？舒服吗？有啊。好吧，你每天念大悲咒，再动更舒服，因为观世音菩萨更厉害，听得懂吗？好好。好啦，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了。啊，没有。谢谢。